新冠肺炎改变了我们的日常生活。无论我们准备回公司复工，还是待在家里工作，无论孩子们回学校复课，还是在家上网课，我们都在寻找保持家人健康和安全的方法。新的指南建议每天测量体温，看看是否发烧。这一简单操作可以保护您和您的家人。Exergen 颞动脉体温计是您家庭最准确的选择。Exergen 快速易用，其准确性得到了80余篇同行评审发表的研究的支持，这就是 Exergen 成为美国医院医生和护士首选体温计的原因。虽然早晨检查体温很有用，但事实证明早晨并不是检测发烧最准确的时间，这是因为我们的昼夜变化调节着我们的体温，早上最低，晚上最高，发烧时也会发生这种规律。因此即使您生病了，晚上的体温会显示发烧，而早上的体温可能不会。为了准确起见， Exergen 的新研究建议每天测量2次体温，早上一次，晚餐前一次。在早上和晚餐前都测量体温，是检查发烧的更准确的方法。因此医学专家现在建议每天测量2次体温读数，作为最准确的早期检测发烧的方法。这样您就可以及时获得所需的医疗帮助。有了 Exergen 颞动脉体温计，您每天测量2次体温会非常容易，轻轻划过额头，仅需几秒钟就完成测量。这对每个家庭成员，甚至是熟睡的孩子来说，都是完美的。超过80项临床研究证明了它的准确性， Exergen 值得您信赖选择。因此在新冠肺炎疫情期间，每天测量2次体温应该成为您新生活习惯的之一，这是保护社区和家庭安全的有效方法。在考拉平台上可以买到 Exergen 颞动脉体温计，请记住，如果您发烧了，请与就近的医护人员联系，以确定患的是流感还是新冠肺炎。您可以访问 exergen.com 了解更多资讯，重要的温度筛检指南，关于昼夜节律和发烧的新研究，也可查看支持 Exergen 颞动脉体温计准确性的临床研究。识别发烧的重要性，当您家中的新生儿、幼儿、伴侣、父母或家人的朋友感觉不舒服时，了解清楚原因是非常重要的。他们患的是流感，只是普通感冒还是更严重。传统的流感具有一定的危险性，但是新冠肺炎以及过去爆发的非典和埃博拉病毒已经非常清楚地表明，发烧是一种特殊的症状，需要认真对待。那么您该如何保护家人和自己？什么时候该打电话给医生？感冒和流感都会使您、您的孩子和家庭其他成员感到痛苦，出现喉咙痛或咳嗽等症状。但是有一点您应该注意，因为与感冒不同，流感和新冠肺炎总是伴随着发烧。这就是为什么您需要一个颞动脉体温计，因为确定您、您的孩子或某个家庭成员是否发烧，可能意味着区别了简单的感冒与严重疾病甚至死亡。Exergen 体温计使用快速、简便、准确，只需轻轻扫过额头就可以得到准确的读数，这样就可以确定孩子或家人的体温。这种体温计对测量熟睡中的孩子和其他家庭成员来说也是很好的选择。它的准确性获得80多项临床报告的支持。Exergen 颞动脉体温计是全球数百万医生和护士推荐使用的体温计，同样它也应该是您家庭的首选。因此请确保您始终能够保护自己的家人。使用 Exergen 颞动脉体温计来测量您的孩子、您本人或家庭其他成员的体温。使用 Exergen Temporal Scanner 颞动脉体温计的基本方法。为了获得 Exergen 颞动脉体温计的最佳读数，请使用以下方法。拨开前额和耳朵上的头发，将体温计探头平放在前额，按下并按住按钮，保持按下直到完成测量。重要的是探头要完全平放在皮肤上。
按下按钮后，仅将探头划过前额，而不是划到脸的一侧。保持按钮按下，将探头从前额抬起，触摸耳垂后面的颈部。将扫描探头从颈部取下，松开按钮，读取并记录温度。为了保持测温的准确性，请确保每两周用沾有酒精的棉签清洁探头镜头一次。请注意， Exergen Temporal Scanner 颞动脉体温计测量的是核心温度，它通常高于口腔温度 0.4 摄氏度。因此， Exergen Temporal Scanner 颞动脉体温计的平均正常体温读数为 37.4 摄氏度。获取更多信息，请登录 exergen.com 网站。